我们错过了 Coco 的哪些好歌？我很喜欢有一首歌叫《美男子》，然后呢，《沙野》。昨晚你喝过的咖啡杯，留下一点酸味。哦哦哦，镜子里面的我有点累，想着你就流下眼泪，多沉眠和你相爱的每一天，轰轰烈烈多怀念，在你怀里晒眼。好的，谢谢。